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今天带你吃一整天的意大利烤肉自助，我们少食多餐，审核人大餐出奉过。带着小鸟胃出发了。你好，咱这边几位啊？我们一个团多少钱一位？中午是168元一位，用餐时限是2个小时。哇，刚好在切肉哎！哇塞，给我1块，我要中间这一块。很大的，我们有很多人。满满的食欲感，这个是什么肉？要，我要这一整块。通通到碗里来。哇塞，再来2个小汉堡。这个榴莲可以4拼吗？收获满满，打道回府，给旁边大哥都看呆了。小汉堡先小试牛刀，一口咬下，汁水全都爆开。汉堡虽小，但5脏俱全，肉量给的也是十分充实。黄瓜也起到了关键作用，直接激发了他的味蕾。开胃时间到，重头戏登场，灵真起手，先来一口抢尝，这已经烤得很嫩了，2手一掰就轻松脱骨，光原色上看上去就食欲大增，色香味俱全。再浇上些许小料汁，口味再度升级，软烂的直接脱骨了。再盖个小被，荤素搭配，干饭不累，战斗力又恢复了。DIY 大师一地登陆，还配的营养均衡啊！来，我都吃饱了，赶紧吃点。哦，看着鸡血。谁懂这满口爆汁的就属感，求小姐姐心里面享受2色体现的淋漓尽致，酸奶酱来解解腻。这满满的肉欲感，你们馋了吗？再换个蘸料也是多姿多彩，吃又不吃蒜。下一句你们滚上，这也是吸引了隔壁的注意。黄芥末酱也是绝配，肥瘦相间的更是一绝，根本停不下来。你好，咱需要的4拼披萨。哇，那披萨来这一块给你吃。这满满的榴莲肉，隔着屏幕都闻到了香味，夹带着果肉和骨头，表情中显露出满足。给你1块。奖励一下地，摄影师也馋了，别的口味诱惑十足。满嘴吃的油滋滋，馅料所到之处必将寸油不生。边边你吧。融入了姿色与火腿，两眼一闭竟是享受。边边上的肉也清理干净。走吧，少吃一点，晚上我们再来吃。晚上我们主攻的是巴西烤肉。又是谁的口水在滋滋流？这么巧，晚上你们也在。你好，咱需要的烤虾。我要1排。虾都被他包圆了，满满一盘。虾串串也限时返场，包虾5分钟，吃虾只需5秒钟，虾须都不剩下。你好，这是牛三小椒吗？给我来1边尝一下。外皮焦焦脆脆，内里却水嫩多汁，丰富的油脂，入口不但不硬，脂肪部分溶出奶香，瘦肉部分入味扎实。火候烤得非常精准，属于是越嚼越香。2000都给我们吧。又是满满一大盘。快速说5大师，一次发现吃肉机器，2个小馋猫又忍不住了。吃这方面还得看宝大师，此人吃伤恐怕在你我之上，我好像也没眨眼，又被他骗走了。油煎风请问需要吗？别问就是要。这色子一看就嫩，内里呈粉嫩状，黄芥末4流混拌里，快乐超级加倍了。又开始了他的搭配之旅，这一口下去不得将迷糊。熟的我都要吧。又是几亿1度的悠自由意。你好，咱需要的鱿鱼。给我来2个吧。交给你层一层操作，看把这家伙饿的，对着牛舌就是毫不客气，炭火烤制锁住了水分，摇头晃脑，表演的魔术，尴尬了吧？闪电的2颗。由于口感是 Q 弹有嚼劲，有点烤老，太牛了！来1排，每个都浅浅了一点，全体来个大沐浴，虽说又少了一点，主要还是品尝的唇齿留香。哎，忘了还有你呢，给你来2个。咱们的这个羊排样吧，全样。又开始了清串行动，此行目标明确。草间的外酥里面油脂香浓，这绝了。羊排带点奶香，一口冒烟，香的它啃得干干净净，回味甘甜，层次分明。蘸上黄芥可以直接一步封神了，入口即化的既视感。要。盘子上还带有些许肌红蛋白，保持了牛肉的纤维感和水分。羊腿需要吗？一整个都给我行吗？但是里面它内心是有点生的，因为它是煮过的。那就2个吧。光切下来就看到报纸，油脂和瘦肉的完美结合，入口油韵不柴，
那叫一个有滋有味。羊排需要吗？我已经把所有的种类都吃了一遍了。那你几分饱了？少吃一点，吃个半饱就可以了。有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今天带小宝去吃面条，看他的开心样。啊，鸡爪给我来1份，牛气冲天给我来1份。鸡爪有3个味儿，一个甜辣，一个青椒，一个红椒。甜辣吧，咸蛋黄南瓜肉末蒸蛋，红烧牛腩面给我来2碗，辣咖喱豌杂，再给他来1碗重庆小面。付钱还景137元。到我了。鸡爪和肉末蒸蛋率先登场，这就是牛气冲天，辣咖喱和豌杂也准备就绪。你的，到了他的加料环节，土豆算是他爱的蔬菜了，这随便加吗？必须来满满一勺。哇，这好绿啊，什么意思啊？冷笑话也是逗到小宝了，他们家的小料也是随便加，哇，这满满一大碗，不敢想象吃下去到底有多少。也是给小家伙香的直摇头了啊！一口面一口蒜也是香无敌。他家的鸡爪也是绝，第一口就惊艳到了小宝，圆圆糯糯的脱骨也是利索，别有一番风味了。好好吃啊！他又去拿什么？蛋黄南瓜也是我的最爱，他已经沉浸在鸡爪的海洋里，左右手开弓已经是他惯用动作了，非常熟练。你好，再给我加10份鸡爪。10份鸡爪，吃得下。付款环节，笑啥？大单开心。也是马上进入战斗状态，吸溜吸溜的速度也加快了。樱桃小嘴在此刻也发挥了它的作用，暴风进食也是没谁了，一心一意只想着干饭，剩下的也不能浪费，甜甜干净。把块牛肉也加进去，这一筷子也是给我看馋了，油光发亮的牛肉夹杂着面条，我的口水已经流干了，也是香酷毙了。沉默是他最好的认可，面条在碗里也只能当配角，快乐超级加倍了啊！看给他都吃没了，不是这么大一个肉末蒸蛋，一口就没了。你好，我的10份鸡爪给我放在一个大盘里就行。最后几口也是被他扒拉干，一块也不剩。面碗没那么大的盘子，只有盆。那你用盆给我装吧。这些都被他吃完了，看看我的，一刻都闲不下来，除了干饭还是干饭。经常刷到我吗？关注了吗？吃饭偶一分钱，也是他前进的动力。你们想喝什么？请你们喝，够喝吗？鸡爪好了。款式还挺多，光是看着就给我馋到了。化身无情的搬运机器，尝尝尝尝，来点，多来点，很好吃。这个口味也试试，我这个也来一点。好好，不够，可以了，好，谢谢谢谢。那我回去了。宠粉第一音，进入状态也是非常快，给你留的，够吗？甚至有点力不从心。火骨也成了他的技巧之一了，也是给他整不好意思了。我还是最喜欢这个口味。沉浸式吃鸡爪中，你再给我来1碗面。怎么收费的？吃下我送你，吃1斤我送1斤，2斤我免单。你看这里这么多人看着的，有点勉强哦。正义小姐姐，小哥都有点心虚了，这一缸都加完了，装的满满一盆，这就出锅。你能吃几天？我是7周了。我不觉得你吃得完这么大一盆。弟弟也看馋了，率先来上一口。纷争开始，一下子就进入了状态。金灿灿的面条，香迷糊了谁？也真是深不见底。老板小心思有点坏的啊，吃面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老板有点嚣张了，铁粉都知道小宝的实力。小姐姐送的牛蛙，开口就是暴击，2口牛蛙2条腿直接消失。咱们演这一盆就已经见底了，最后一口收尾。吃完了吗？蛋吧，老板你是不是找的哪？可以免后面这个数字吗，2块。你们老公把你养活，要把我好了怎么？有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这是你请的观众吗 ？Hello， 你准备烧我的口？先来50个呗，50个奖励300。那我少点10呗，是吧吃完可以去吃呗。好，400付了。听到了，刘哥今天有点信心哦。吃爽。有点大哦。这里是50个吗？哎，不是个。抄手出锅了，这满满的一大盆。你们
们记录是多少？那我破纪录有奖励不？ 300块钱的上面的奖励多是300块钱。你说开始就开始吧。345可以开始。直接开吃，一口一个。这抄手可不是普通的抄手，我吃2个就饱了。大家看，一口2个。哇，太牛！真的有点大，跟我的拳头差不多大。第一眼看到，我也是吓一跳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抄手。不着急，那个还没有到规定时间内，只是换个名字叫做瑞宝日也可以。还有很多人不相信是吧？现在看。现场围观的人越来越多了，小宝依旧一口一个，再大个的抄手也逃不过他的樱桃小嘴。那个你俩又着了啊！他打不饱吃了。根本停不下来。才过去6分钟，怎么咱们演这一碗就见底？看来随便拿捏，一口2个，惊呆众人。没了。最后一盘也是毫无压力。小宝顾不上其他人讨论，一个劲的埋头苦吃，最后2个，也是一口一个的速度解决掉。看看身边聚集了多少名观众。10分钟。雷总，再给我搞10个。好。3位。哎，雷教授他说了，你中午免费。那我们今天就在这旁边租个房子。可以租个房子。可以。等抄手中，爸爸，你换新手机了，旧的嘞？旧手机放爱回收上回收啦，上市公司专业靠谱，对比了一圈还是爱回收价格高。全国有2000家门店，大商场里都有，也可以下单叫工程师上门来收，现场打款。总之，二手回收认准上市公司爱回收。我这就去爱回收，当然要去摸一下他的肚子，没感觉。隔壁村大爷也闻声来看了。随时来吃都不要免费，终身免费。那我晚饭也来了。晚饭我只卖上午，我吃2个都照常。吃再交10个，太厉害了。抄手煮好了，又来一条，哎，这个来了。因为我们四川的传承还是你们老公把你养，要把我气垮了。又来表演，一口2个了啊！一口一个，2个，一口2个。小宝的实力，大家有目共睹。这抄手里面的肉都快溢出来了。小宝还是沉浸在吃肉的过程中。最后一个第60个。这速度快的我都看不清。10个，再来10个。再来10个，趁前3位，再入3位，点赞。好心的是你把雷教授吃垮的，平的很。好的。雷教授现在煮抄手都煮不赢。那好像是喜欢甜酸的。糖醋的是吗？哎，糖醋的。糖醋味的抄手可太符合小宝的口味了，依旧一口一个炫，现场的人都惊呆了。我刚刚吃了早饭来的。问问小宝的食量，指引大海的方向。我一般是不的嘛，他吃茄子。话不多说，还是得赶紧吃，1分钟又吃10个，这香的都摇头了。最后一个也是接近尾声。再来10个。没了，买了中午就不买了。都被我吃完了。对，吃饱了吗？蛋糕。那等会儿全场在雷抄手这边吃抄手，我买单。谢谢。收，真的收。要把我穿花哦。今天雷抄手70个。我喷出来一颗饭，能不能重新来一遍？